各位同学，大家晚上好啊！欢迎大家来到东方华为汽车电子网络学院。您现在收听到的是 YY 教育6734-7179房间，每天晚上现场直播的高级汽车电子技术培训啊。这个咱们呢，现在呀，这个正在呢，现在讲的课啊，是2020年啊2月10号开的课，零基础的班。这个有试听的学员啊，快手有刚了解老师的学员啊，你呢？我给你的建议啊，这个就像我有的时候说这个咱们的学员似的啊，老问啊，能不能学会呀？这玩意儿行不行啊？这玩意儿适不适合我呀？我说适不适合你，行不行啊？咱们月费350。我骗你350块钱发不了家啊啊！你少了350块钱穷不死，对不对？哎，是不是？老师说话不好听，但真理吧啊！少那350块钱饿不死吧啊！所以说呢，你试试啊，一个月之后呢再说。咱们呢，这个。这周啊啊一直呢在给大家讲这个电容啊，一个电容讲了快一周了啊，所以说呢这个电容呢不是大家想的那么简单啊。那么这个电容的充电开关闭合瞬间啊，这个电子呢被这个美女勾搭走了啊，帅哥在这头呢开始冲向美女，实现了电容的充电。这个电容充电的过程呢，老师一直给大家讲，它没有落成文字。大伙儿呢，今天的内容啊，老师今天主要的内容就是把前两天的东西给你落实到文字上啊，落实到文字上。那么电容充电时啊，两端电压逐渐上升，当电容两端电压等于电源电压时，电场力达到平衡，电荷停止移动，充电电流消失啊，然后呢，电容的材质和容量不同呢，会有极少数的漏电流，可以忽略不计。电容是有漏电的，我说过那个绝缘层里面也是由电子和，看着啊，绝缘层里面也是由电子和什么呀？和这个原子核构成啊。哎，绝缘层中也是这样的。当你这边美女缺少的时候了，这面这里面绝缘层的帅哥啊，禁不住勾搭，对不对？这面仨美女勾搭一个帅哥呢，那还是有一定吸引力的，对不对？这帅哥唰就跑这儿了，啊，哎，然后呢，在这头的这个，在这头的这个电子呢，就这面的帅哥呢。一瞅，哎呀，前方有美女啊，是不是？哎，然后他的原则是这样，说哥们儿，你看，你说这个啊，说这个电子就开始劝了啊，哎，这电子就开始劝了，哎，离着最近的电子就开始劝了，说哥们儿，你看，啊，说这个前方有个美女，你老在这待着干啥呀？是不是？来换换啊。哎，这一瞅，这帅哥的话，又很容易离去呀，对不对？哎，就跑这儿来了，对不对？哎，跑这儿了，哎，这美女地方倒出来了，哎，好，离间计过去了，哎，他补上，是不是？哎，然后这时候呢，这块剩俩了，对不对？剩俩的话呢，这块的话再往这边过一个，哎，在钩子的作用下，这再来一个，然后呢，这帅哥又开始劝啊，你看前方有美女。啊，你换换啊，这电子又跑事儿了，哎，然后他补上，这种现象叫漏电啊，这种现象叫漏电啊，所以说的话呢，凡是电容都有漏电啊，凡是电容都有漏电，面积越大，就像一个面积大的电容，一个容量大的电容，就像一个面积大的一个城市。啊，就城市跟乡村，懂吧？哎，说小电容就等于一个村子，一个屯子，十几户人家，
是吧？哎，是不是？你想想，就那么几十几户人家，那可就是说来回走的人啊，说来回就这么跑的人能多吗？肯定不多，对不对？啊，这桃色新闻肯定不多，是不是？但是呢，你要一个超级的大城市，那每天的故事就多了，对不对？那所以说的话呢，大城市因为人多呀，人多事儿就多呀，是不是？所以说呢，面积越大的电容啊，这个面积越大的电容啊，注意了，它的漏电就越多啊，就是容量越大的电容漏电越多，容量越小电容漏电越小啊。没有预费的同学注意，你交没交费啊？赶紧找你的管理员啊！你说我交费了啊，你要交费了找你的管理员，没交费的啊，赶紧往上补。把这个写下去，注意了啊，同学们，你们有没有衣服的？我上课之前先说，省得你们心里有想法。看好了啊，这是咱们这个 YY 的界面，你们自己全能看见啊，对不对？除了手机版的看不到，全能看到。看到之后自己看啊。红色衣服的是年费会员，就今年一年的年费都交完的。蓝色的是月费的会员，这个月学费已经交完的。小白人是没交费的啊，像这小白人啊，像这丁轩阳这是没交费的啊，这个月。然后的话呢，这全是年费的啊，这全是年费。你自己看行不行？别问啊，自己看。假如说你这个，你看这个吕文宝，这都是没交学费的啊，哎，这白色衣服的。如果你要是能听课，你就别吱声了，知道吗？有人吭一脚给你踢出去了，你进不来了，嗯，这个时候你再吱声，明白不？哎，没人管你，你就听课；没人找你要钱，你就听呗，对不对？嗯，有人给你踢出来了，你再吱声，啊，你不用关心什么衣服的。你都拿手机版的，你上哪儿看你的衣服去？是不是？咱们从开学到现在，同学成天就纠结那衣服的，是吧？我都说多少遍了？快点写啊，今天是写的内容，我把我之前前几天所讲的所有的东西都落实到笔记本上。说怕被踢得把年费交上，对不对？我年费你踢我干什么玩意儿？年费没人动你啊，记得啊，年费的学员没人动你，因为你们在单独一个群，在单独的一个账号里头啊，没人动你，只有月费的才动。就是年费学员你们都不用管，永远没人碰你。我给你看看啊，咱们这个管理的这个原则啊，你们看一眼完了再抄，省得当同学一直在问，正好有录像咱们都看一眼啊。你们看好，咱们这个东西是分级别的啊，在成员管理里你看啊，看好了啊，在这里面管理员是这些，然后频道管理就是红衣服的全都是年费的，这里面710人全是年费，没人动你们，知道吗？你们只要是年费的学员，没人动你们。动是动哪儿的？动会员148人，看见没？动的是会员，会员每个月清一回，就这些蓝衣服有清错的，红衣服永远都不会清错，没机会，没人碰，知道吗？除非都 YY 的官网出问题了，明白了吗？所以这回你们就消除了吧。然后的话呢 ，VIP 群，
QQ 群年费群是永远都不会动的，是吧？月费的群每个月一清，所以说这里面要求每个人只有一个账号，是吧？你不可能有两个账号出来，有两个账号年费群马上剔出一个。廖伟说我是年费，是年蓝色的，是吧？你是年费的话找管理员，找你的管理员，快点写然后以后看视频的学员就知道咋回事了。咱们这管理十年了，你知道吗？十年了，你知道积累了多少管理经验？你们所有的问题我在这边全能解决，都给你解决完了。那个管理员，管理员马上找一下6681的管理员，赶紧查一下，这里面有很多学员说是年费的，都是白衣服或者蓝衣服的，赶紧解决一下。写完没？这个同学们写完了啊，咱们开始下一个。好了啊，没有的快点写，我再等你一分钟，就这点字儿。然后管理员找一下6681，那6681的管理员找一下管理，让他把这个年费的学员都给他加好了。这里面有蓝色衣服是年费的，赶紧加。然后这个咱们其他管理员要是发现了哪个是你年费学员没有加上的，赶紧通知他一下子，叫啥名让他找一下子。所以说以后啊，咱们同学就别再问了啊，就是有关这个年费了，这个衣服的事儿。只有月费你就问就行了，年费不用问。好，下一个，当电容充电后啊，当电容充电后，这个断开电容与电源的连接。这时候呢，因为没有电荷的流动通路，电荷滞留在电容的两个极板上，这就是电容将电源的能量转换为电场能存储起来。电容的储能的过程，同学们一直让我写文字吗？今天咱们的任务就是写啊，就是记。电容充满电马上就放电吗？充满了放不放不是你的事儿吗？杯子倒完水了，那里面的水喝与不喝不取决于你吗？谁拿这个杯子谁说了算。
没事啊，等一会儿。电容的储能这里面非常有非常重要的一句话啊，是将电源的能量转化为电场能存储起来。这句话非常重要啊。咱们呢，电池是化学，是将电能转成化学能储存起来。线圈呢，是将电能转换成磁场能啊，储存起来。电池、电感、电容，它们三个都是储能元件。我再说一遍啊，电池、电感、电容，它们仨都属于感性元件，都是储能的，都属于电源类的啊。其中呢，电容呢是将电源的能量转换成电场能储存起来。电池呢是化学，是把电能转化成化学能量储存起来，然后化学转换产生电能，是吧？在放电的时候是化学啊，是化学能量转换为电能啊，它需要化学反应。电容需要化学反应吗？电容在放电的过程中需要化学反应吗？不能吧？不能是吧？哎，不能。好，下一个。电容的放电啊，如果短路一个充满电的电容两极，由于电场力作用会发生电荷中和效应，即正电荷与负电荷进行混合，因为电荷移动又产生电流，该电流就像电池流出的电流一样，与电池不一样的就是电池的电流需要化学反应才能产生，而电容的电流是极板上的电荷直接释放，所以瞬间电流很大。当放电结束后，内部电荷压差消失，放电电流消失，放电结束。把这个插下去，电场能啊，两个极板，一个正极板，一个负极板，这就不是两个电场吗？正电场和负电场啊，他们俩之间存在压差呀，压差不就是这种能量吗？赶快写。那个管理员啊，管理员注意一下子啊，那个北方机电是咱们校长啊，不要轻了。管理员注意一下子，那北方机电是咱们校长啊，不要轻了。好了，快写啊。哎呀，快手的老铁感觉咋样啊？这都是前些天讲完的了。
今天落实到纸上。一个电池储存的电流量是固定吗？电池存的不是电流量，电池存的叫电荷量。电荷量啊，就像存的是水量是一样的。然后水一流动，那叫电池，那叫水流量啊，知道吗？电池储存的叫电荷量，不是电流量。那电荷量是固定的吗？不是。越大的电池，电荷量储存越多啊。电池就等于一个水杯啊，水杯里装水的水，一个装水的水杯，越大的水杯装水量越大。明白？如果短路了，这个字后面是不是应该有问号？我再给大家解释一遍啊，你们变形我再解释。如果短路，一个充满电的电容两极啊。电容充满电，两个极短路，由于电场力的作用，会发生电荷中和效应。什么叫中和呀？啊，咱们讲过啊，说呀，这个电容充满电时是这样的，电子呢都跑到了这头啊，上面的极板呢带正电。啊，上面的极板带正电，下面的极板带负电，它们俩之间存在电场能，这个电场能能明白吧？这种能量是一直在极板上储存的，不需要任何转换，所以说这个电容它释放电流的时候能量非常的强。而且释放电流的时候受温度影响吗？释放电流的时候受不受温度影响？不受啊，它不受任何东西影响啊。哎，那么这一短路是啥意思啊？一短路就要产生中和。什么叫中和？这边的电子刷往这边跑啊，这边的电子也往这边跑，两个极板电位消失之后，这种现象叫中和。中和效应，电容电感啊，电容电感电池都是储能元件啊。说板正的抄跟不上是吧？进教室抄去。没电也是中和吗？对呀，
中和了就是没有能量啊，哎，中和就没有能量了。如果车加了电容，冬天会不会容易启动？会呀，现在的车不就用超级电容吗？做启动吗？是吧？冬天在打启动的时候啊，注意了，冬天不好启动的车，不是因为车凉啊，车凉发动机沉是一方面啊，更重要的是温度低了以后，电瓶的化学能转化慢。化学能转换慢，在打启动的时候电流释放不出来，那些就是启动机转着慢啊，怎么能快呢？用电容向外供电，不用化学能，你试试。对不对？测量我还没讲呢啊，我这两天在一直在跟你讲电容的特性，等我给你讲完了，你都写完了，咱们再讲测量，再讲容量，那都小儿科了，最难的都在这儿呢啊。是电容所有的应用都是在老师抄的这几句话上的啊。即正电荷与负电荷进行混合啊，因为电荷移动又产生了电流，该电流就像电池流出的一样啊，流出电流一样啊，与电池不一样的就是电池的电流需要化学能才能产生，化学反应才能产生，而电容的电流是极板上的电荷直接释放，所以瞬间电流很大啊。当放电结束后，内部电荷压差消失，放电电流消失，放电结束。说的够不清楚吗？电厂还不懂，你是刚来吗？我以后跟你讲讲啊，就是化学，就是电池和电容它俩咋使。快点写啊。有二妹，完了啊！我刚才看你们提的问题了，我就在这瞅你们一直问的问题，问那些问题都是我没讲的啊，我还没讲呢，你等我讲完了呢啊。嗯，是这样啊。这个咱们说了，汽车的这个电瓶，我说过，刚才跟大家讲了，这个汽车的电瓶啊，像这个启动机放电的时候啊，说你假如说这个位置接启动机，
这块啊，这下来就是启动机。但启动机的功率很大呀，你像载货车的启动机功率多大啊？载货车的启动机功率多大？6000瓦，6000瓦就算5000瓦除以20伏，电瓶不是24伏吗？按20伏算，5000瓦除以20伏，多大电流？工作的时候，说说，250个安培，250个安培，或者说整数的话就是200个安培，200个安培，电焊呢才50个安培呀，启动机干200多个安培。那就是啥意思呢？你这个没打车的时候，看好啊，没打车的时候，这块的电压呢是24伏。你一打车，这个电压在你打启动的时候，这个电压啊，马上就从24伏就开始往下掉。但是掉到一定程度它就维持住了，就是正常情况下啊，掉到一定程度就维持住了啊，就维持住了。那么它这个启动机的电流呢，这里面释放电流是啥样的呢？刚开始启动的时候，电流在启动瞬间电流滋一下就起来啊，电流起来，然后随后这个电流就开始咋的，往下呀，往下降。如果它要维持住这个电流，如果维持住，维持住输出，对，就进入平台电压，就像24伏一打启动维持在20伏，12伏的车一打启动维持在10伏。只要电压维持住了，电流就恒定了，就维持住了啊！我说的这个明白吧？啊，就维持住了，这是最佳状态啊！电流就一直输出，启动机就平稳运行了。但是呢，在实际当中呢，冬天打启动的时候，没打启动的时候，电压还是够24伏的啊，还是够24伏的。但是在你一打启动的时候，这个电瓶需要化学能转换，需要化学能转换。那么转换的速度慢，又天冷啊，转换慢之后，它这个电流啊，刚开始大，然后电流会迅速的往下降，化学能跟不上，是吧？那这个时候呢，电瓶掉的厉害，电流掉的厉害，电流都掉下来，那电压能不往下掉吗？对不对？电压也会跟着往下掉，是不是？这个期间你注意啊，它不是说因为这个电池不行了，是它里面的化学反应速度慢了，是吧？哎，是这样。对，就往下掉的非常厉害。那怎么缓解这事儿呢？加一个超级电容。你像咱们国外啊，这个东西早就，我告诉你啊，就这个超级电容，早在2000几年，绝对不会超过2010年，就2000几年的汽修杂志上就有，说解决这个启动不好启动的方法，装200法拉的电容，就这个技术早就有，不是说没有啊，装200多个法拉的电容。200个法拉那可不小啊，就一个法拉能让万用表连续工作半个小时，200个法拉你就得储存多大电流啊？拿200法拉电容并联，这时候在打启动的时候是化学能加上电场能同时释放，你知道吗？同时释放，实际上的话呢就需要。实际上就在弥补，就是用这个化学，用这个电场能，用电场能补充这个电流，懂了吗？然后让你这个电压维持住，别往下掉，
这样的话呢，有助于凉车的启动。实际上这部分蓝色的电流啊，蓝色电流实际上在打启动的时候是电容的电流加上电池的电流同时释放，这个时候使电压稳定住啊，稳定住，明白了吗？对。但是呢，您说这现在我怎么没见车上有呢？你说这一个法拉电，这200多个法拉电容多少钱？能买多少块电瓶？啊？那在车上加这么电容，那得多高的造价呀？对不对？就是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的啊？说装就装的，装上是好，比不装要好。另外啊，你们在市面上有没有见到有人买一个汽车改装的，说提升动力的，一拿回以后里面一堆电容，有没有？有吧？那电路板上各种各样的电容，整一堆。说电容的寿命是多久？电容啊，我先问你，电容怕放电不？啊？电容充上电放，充上电放怕不？不怕。电容的寿命理论上那老长时间了，啊？电容的寿命理论上那可老长时间了，啊？就可以说是始终身的，啊？它是不会坏的，啊？一辈子，啊？而且是可以过度放电的，你可要知道。它是允许过度放电放干净的，你电瓶你敢吗？电瓶放电超过 60%到70%， 那对电瓶的容量那是致命的损坏，就电瓶放电超过 60%到70% 的时候，对电瓶的容量会有损坏，就新电瓶你放一次电容量都会下降，就那么放一次，说老师，新能源有加电容的？是啊，新能源车有加超级电容的，有啊，啊，新能源车啊有加超级电容的，啊，而且呢，现在有那个公交车，它每一个站桩，车停在站桩下方就会有无线充电，啊，然后的话呢，这个通过这个无线充电传给电容，啊，哎，因为电容它能很快就充上。它不需要化学能转换，是吧？那说怎么能提到化学能转换呢？我给你讲个最简单的原理啊，你看啊，就这样，这块准备一个电容，你自己都能想象出来，这是放上一组线圈，线圈能不能，如果有线有电有交流电感应的话，线圈能不能感应到电？能吧？这个电它是交流的，不要紧，啊，搁一个二极管整下流，啊，交流不要紧，搁二极管整下流，是不是就变直流了？直流电能不能给这电源充电？对吧？哎。你说就这种方法，电容多长时间能充没？啊，电容多长时间能充充能充坏？是不是？好了啊，这些咱就不说了啊，你们好好学吧。就这些事儿啊，那都是小意思啊。写完没？完了，嗯，好。然后呢，人们通过实验发现，电容充电时啊，电容电压从0到0.63倍电源电压时，电容的这个电压上升啊，电压快速上升阶段啊，是电容电压快速上升阶段，相应的时间段为充电电流最快速下降阶段啊，哎，相应的啊是充电电流。最快速下降阶段啊，
随后电容电压充电电流进入缓慢变化阶段啊，这个呢也给大家讲完了，你们自己呢再这个抄一下子啊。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我说一下子，刚开始电流为零的时候啊，你电路一接通，电流一下就巨大，随后快速下降，然后当达到 0.63 倍电源电压以后，超过 0.63 倍电源电压以后，这个电流就开始变缓了、那么这个电流由快速下降变缓是谁导致的？实际是电压导致的，因为刚开始电容是没电的，所以说电流是最大，对不对？随后电容电压快速上升，那么电流也是快速的下降，对不对？当电容电压缓慢上升的时候，电流呢就缓慢的下降，这个听懂了吧？这个过程又给大家讲了一遍啊。这个不懂的话你就想想那罐子那水罐，刚开始那水罐里是没压力的，你往里面那个罐里面注水，那水呜呜的跑，水流量的急速的这个往里窜，因为水流量急速往里窜导致了管内这个里面的压力急剧的上升，对不对？但是当罐里快要装满的时候，里面压力已经很大了，那水流量的流速就开始下降了，对吧？那你压力上升的速度也开始减慢了，对不对？比如说跟轮胎打气一样，对，就有点那意思就是往一个密闭的罐子里面注水注气都会产生这么一个效果。电容可不可以想象成一个可变电阻？可以啊。其实这个电流的变化不就是可变电阻的一个变化吗？刚开始阻值最小，随后阻值开始加大。这个简单说就是容抗啊，有一个定义叫容抗。赶快抄，这都是讲过的了。同学一直要抄嘛，要打字嘛，要记嘛，对不对？我说你们先听懂了。听懂之后今天再抄一遍，我就不相信这玩意儿印不到你脑子里头。有书用不用抄啊？你要能记住那是最好，你要是能记住不用抄，你要记不住，怕记不住过两天吧，你抄一遍，你这时间待着干啥呀，对不对？过两天不又懵了吗？多抄两遍。如果老师讲的浅一点就像有的大神出外面学习的那你肯定不懵。电容就是存电的一充就满，一放就没，讲完了，那谁都不懵啊。就是那有人出外面学三天把电子学完了，是吧？老师得讲三四个月的课程，三天学完了，你说那得多厉害。对，马上就下山速成，是吧？电阻限制电流的，二极管单向导电的，电容充电放电的，是吧？三极管电流放大的，长管就属于开关管。毕业可以回家了。示波器不是10号啊。
再等等。电容讲完了吧？两厢电机电容爱坏吗？不爱坏啊。你听老师的课就是毒药，知道吗？听完老师的课，别人课就没得听了。我看啊，有同学问了啊，说电池电压一样，用电器一样，中间的导线一个粗一个细，是不是粗导线电流会大？哦，我明白你说的意思了啊。咱们同学提了个问题，来，咱们一起回答一下子啊。说呀，这个电路中呢，就说这个电路啊，这个导线呢特粗啊，就这么粗啊，你看这粗不粗，嘎嘎粗啊。然后呢，这面的导线呢细，对吧？说意思呢，粗的这块呢，你搁一个电流表；细的这块搁个电流表，这开关一合上。是不是上面的电流大，下面的电流小啊？啊，咋的？是不是一样大呀？嗯，是一样大啊。即使你上面能流大电流过来。经过启动机过来到细电流这个位置，马上给你截住，不让你跑了，走到哪都一样的。串联电路中各个点电流相同吗？对不对？我说的是两个电路啊，你说的是两个电路是吧？这是一个粗电路，这是一个细电路，然后怎么办？是两根线，这个细的往这儿碰啊，还是另外走一路？啊，这细的是接这儿不？啊，我说的是两套一样的电路啊。两套一样的电路，那肯定的了啊。那有同学说了，那我是两套一样的电路，那这么说，说这是 A 电路，这是 B 电路。A 电路呢特别粗 ，B 电路特别细，对吧？啊，说是这个，说是这个电路都是粗的，这个电路都是细的，啊，说这里面哪个电流大呀？那这时候粗的大，那我告诉你啊，这时候粗的大，啊，为啥呢？因为粗电路中的电阻小，电阻小电流必然就大，细电路的电阻一定大，那电流必然就小，啊，听到吧？好了，因为导线也是有电阻的，记着啊，导线也是有电阻的，你把每一段导线都想象成电阻，这个问题就好讲了。啊，不受用电器关系吗？你们还不明白？你们认为导线就是导线？我再说一遍，导线，这是导线，没错，导线是有电阻的。知道吗？你这么粗的导线和这样粗的导线，它俩的电阻力是不一样的，导线也是有电阻的。知道吗？
这就等于这根导线可以等效位成一个电阻，这个导线也可以等效为一个电阻，只是啥呢？这个电阻的话呢，阻值比如说只有 0.01 欧，这个导线可能是 0.02 欧，它俩差的不多，但它也差，行吧？所以说这个锂电流必然大，这里电流必然小，不用研究。说用电器功率很小的，功率很小，电流也有区别。只是影响大不大而已。就像电容漏电，电容漏电也是有电流的，只是明不明显，考不考虑。导线会耗电吗？导线怎么不会耗电呢？导线流过大电流的时候，导线热不热？那个热，那不就是能量损耗吗？你们对电阻啊还是不理解。流经导线，大电流流经导线之后，导线开始发热，就已经把能量消耗了，电流就开始转化成热，就开始损耗了，对不对？电源上并电容通电不是短路了，并上的时候那一瞬间是短路的，然后就好了，通电瞬间是短路，随后就好了，充满电不就没事了吗？然后电容的特性啊，看着咱们又讲了，当电容通入交流电的时候，假如说上正下负，电流往这边走啊，这个极板称为正，这个极板变为负，由电流走灯亮，当交流电变成下正上负的时候，这个电路中还是由电流走，但是这个极板呢变成了下正上负，灯还是发光，这是电容通交流的原理啊，电容为什么能通交流？这个不用讲了吧？电瓶大小不一样，导线和用电器一样，电流一样吗？说电瓶大小不一样，导线和用电器一样。那这个时候就看你用电器的电流能释放出能用多少了。你比如说6000瓦的启动机，同样的导线，同样的启动机，你40的电瓶，你释放出的电流量。和200的电瓶释放出电流量那绝对不一样，你40电瓶你打不着车，明白吗？如果再简单点说，你们家那个手电筒的电池，对不对？1.5伏能拼出个12伏或者24伏吧，可以吧？你把那电池拿过来接到车上能打车吗？能不能打启动？不能吧。因为电池有电压不代表它的输出电流能够，是不是？下一个，加载到电容两端极板上的电源由直流变成交流你们先不用抄，我先跟你说交流呢意味着电源电压和极性一直随时间变化而改变就电容呢会一直有周期性的充电放电然后的话呢电容两极板的电荷呢会一直变化，虽然电荷并没有真正的穿过绝缘介质，但电容连续的充放电让电路中的电流不会消失，
所以说电容是可以通过交流的，交流电的，对交流电是一条通路啊。注意啊，你们先不用抄。啊，交流电源、电压、极性一直随着时间的变化而改变啊，电容会一直有周期性的充电放电啊，电容两极板的电荷会一直变化啊，虽然电荷并没有真正的穿过绝缘介质，但电容连续的充放电让电路中的电流不会消失，所以说电容是可以通过交流电流的，对交流电是一条通路，抄吧。容抗我一会儿给你们讲啊，那能都是写字没一点新东西吗？随后我给你讲容抗。电容变电阻，那老师，大功率失灯是不是电阻小电流大，这也是为什么失灯不能直接夹正极碰传感器的原因。对了，大功率的失灯因为它内阻小，瞬间流过的电流大、然后呢，如果你把灯一头夹正极，你去碰传感器负极的时候，那是最可怕的时候。一碰传感器负极，传感器的负极线进电导板的时候，那小铜管惊信儿的啊，你往上一扎，那小铜管就烧断了啊，那传感器负极瞬间就烧没了啊。啥是周期呀、你手里拿这个电池，上正下负，你再一翻过来，下正上负，再一翻过来，上正下负，再一翻过来，下正上负，这叫周期啊，周而复始啊，电池正反来回翻转。这叫周期。通交流时，电路中的电压是不是要比电池电压要高一些？对，啊，通交流时，电路中的电压啊，要比电池电压高，啊，因为它一直是串联的。交流电呢，老师呢讲完电感，你对交流电有更深的认识，因为你们现在没学交流电啊，知道吗？没学电感呢，你们对交流电还理解还不够透彻。明年我调整调整讲课计划，我先给你讲电感啊，再讲电容。可以先讲电感，再讲电容，这个时候你可能理解就不一样了啊。泉水罐那个电容起什么作用？电机里的电容都是启动用的。家用电是交流电，看这快手的学员呢，哎呀，这快手的学员呢，刷刷的在动了，这小粉丝啊，这小粉儿，
咱这老铁得加一个引号。你看我头两天我记得看一个老师在这骂这帮学员啊，你说说看人家不穿，看人家穿少衣服在那拧屁股的，那人呼呼的啊，一帮一帮的啊，然后刷款刷钱送礼啊，那不有病吗？嗯，说正儿八经讲东西的学习的，你看那人就没了，是不是？看拧屁股的人一堆一堆的，对呀，看直播的一说过年那阵有一家这个直播的，直播干啥？睡觉。是吧，整个摄像头一支在那躺床睡觉，一醒一醒觉起来挣八万块钱，挣七万块钱，是吧，刷了七万块钱礼物。你说你刷礼物那帮人是不是有病？你说病都不轻。那盖人家盖被睡觉呢，这家伙早上起来挣七万块钱，你说是不是变态？现在有点。完了，完了，好啊！我再说一遍啊，说交流电源电压呀，极性一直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啊，什么叫交流电？就是这个电池啊，你手里攥着这个电池接线，一会儿上正下负，一会儿下正上负，一会儿上正下负，一会儿下正上负，这电池来回的翻个，这个明白吧？这个导线里的电流。是不是就来回的跑？你看啊，这里面给你接上个灯泡的话，啊，这个电路接通啊，接上个灯泡，这不就是上正下负吗？对不对？然后呢，你把这个电池你给它一翻个，电池就变下正上负了吗？这个电流不就来回的跑吗？是不是？哎，正负极来回跑啊。然后呢？什么叫周期呢？啊，电容会一直有周期性的充电放电。什么叫周期？这俩字儿，就是你电池正负，你一秒钟你电池翻转多少次？你翻转一次就算一个周期。翻转两次就算两个周期，啊，就一秒钟你翻转多少次，啊，这个周期其实就是频率，啊，就是你电池来回翻个的速度，啊，就是有周期性的充电放电，就电池不停的充，不停的给电容充啊放啊充啊放啊，对不对？那么电容两个极板的电荷呢会一直变化，这个明白吗？啊，讲都已经讲遍了是吧？然后呢，虽然电荷并没有真正的穿过绝缘介质啊，虽然啊没有真正的穿过绝缘介质，但是电容连续的充放电让电路中的电流不会消失，所以说电容是可以通过交流电的啊，通过交流电流的啊，就可以比喻成电容是可以通过交流电流的。所以说对交流电来说是一条通路，这个明白吗？
实验已经做了吧？这个实验老师是不是给你们做了？啊，老铁们，不明白。你说我给你们讲了这么长时间了，实验也做了啊，当同学还吵着不明白。这个灯啊，这是灯，这是灯泡，这是灯那这是正，这是灯那两头吗？啊，我夹上电容，啊，我夹上电容，然后呢？正负极，这是电池的正负极啊，电池的正负极，这是电容，看着没？我现在正负一接，完了，电容充上电就灭了吧？看着没？电容充上电，这灯就灭了。我正负翻个。这灯又亮了，我再翻个，又亮了，再翻个，电瓶的不，这电容不得正，这不是不停的充放吗？看我这手速如果够快，老师这手速慢啊，我这手速不停的，就这么翻，啊，就不停的这么翻，啊。看，这手速不行啊！如果速度快一定程度，这灯是不是常亮？啊？交流电源电压随极性一直随时间的变化而变化。就是说交流电是啥呢？这两根线啊、嗯、这两根线一会儿是正负，一会儿就上正下负，一会儿就下正上负啊、嗯、一会儿又上正下负，一会儿又下正上负，这就叫交流电。这里面这正负极不是稳定的，这是直流电，这个正永远是正，这个负永远是负。但是交流电是这个正负不是稳定的，它俩是来回就这么翻的啊、嗯，正负极来回掉个，这知道吧？不是像电瓶的，正极就是正，负就是负，它里面没有正负，没有固定的正负。好了，我要把这些你记着啊，老师最大的能耐就是把这些小白们变成工程师。那、你看我能不能给你们把小白变成工程师啊、一年的时间，你看我能不能给你们改过来，把你们变成电子工程师。然后电容除了通交隔直的特性外，电容啊，咱们现在要讲一下电容的容抗，这是咱们今天要讲的内容，叫电容的容抗啊，容抗。就电容啊，除了通交隔直的特性外，就通交流隔直流特性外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就是电容通高频阻低频啊。这些不用抄啊，这些你不用抄啊，你先把这个抄下去，这底下就不用啊。
这些不用抄，你就抄上面，是吧？电容充漏电了，为什么换掉正负极灯还会亮？电容充满电了，为什么换掉正负灯还会亮？昨天讲课你是真没听啊？昨天讲课听呗，这关平的同学啊，吴关平同学，你是不是新来的？新来的把昨天前天的录像看一遍，就从周一到现在的录像你看一遍，你就明白了啊。电容的容抗啊，老师跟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容抗啊，对容抗怎么理解。说好首先呢，电容是一个变阻器。怎么是一个变阻器呢？你看我给你讲一个现象啊。你看老师讲这个现象是不是一样的？再放一个灯啊，来，咱们一起看啊。开关闭合一瞬间啊，就以这个电路为例，开关闭合一瞬间，这个电路中的电流是怎么变化？这个是时间轴 T。这个是电压伏特，通电瞬间电流是不是一下咳到最大，然后电流开始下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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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对吧？而灯两端的电压呢，灯两端的电压是啥样？在这个位置逐渐的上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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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基本上维持一平，灯一直就是，哎，不对啊，这不对啊，总错了啊，不对啊，干哪儿去了？电流流经这灯泡的时候，这个灯的电压会啥样？灯的电压是不是跟这个一样啊？哎，灯的电压也是一样的啊，不好意思啊，刚才这家整哪儿去了，跟这个电压应该是跟它一样的啊，哎，就灯两端的电压跟这个电流应该是同步的，就一下就窜起来，然后慢慢的降降降降到零。对，这回对了啊。刚才我画画画怎么扔的呢？画反了，不好意思啊。好了，那么这个现象我可不可以用这种东西做？看着啊，看我能不能实现这个效果。你看老师给你变一个，用一个电子元器件看能不能实现。我把这块整一个电位器，这个电位器呢，我这个刚开始是这样放在这儿，然后呢，我这个开关一合上的时候，这个电路中的电流是不是还是最大的？随后呢，我开始调整这个电位器，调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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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调越阻值越大，越调阻值越大，调阻值越大，这个电流是不是还是这个效果？对不对？
一样的效果啊，我用一个电位器也是可以实现这个效果的。那么这个时候，首先我先跟你说，电容充电的过程实际是一个变阻的过程。电容充电的过程实际是一个变阻过程，明白吗？电容充电过程可以理解为一个电阻由小到大的过程啊，电容充电过程可以理解为一个电阻由小到大的变化过程。是不是？对不对？就充满电不分压了吗？啊，电位器100兆，你分吧。啊，是能分压，你分一个电压出来，我看看能分几伏。100兆电位器，就是这个电容，你量量它最大的绝缘电阻是多大？100兆，它就100兆。分吧，你给我分个电压出来。这个灯的话，1欧姆或者10欧姆，就算10欧。啊，上面电阻100兆，底下10欧，你给我分个电压出来，我看看。啊，而且我跟大家说了，电容存在漏电不？存在。电容漏电，它不就是个电阻吗？对不对？啊，这个电阻跟灯泡的分压了，你给我说一下子吧。就是没法分。哎，你看这原理图是个分压的过程，没错。啊，我把参数标给你，100兆阻值，分吧。什么分法啊？你们呢，先不用问其他的啊，什么电容啊，就是高频嘛，供电嘛，啊，那个随后再说啊，咱们会讲到功放的。你先跟着我思路讲这个。电容实际就是一个电容充电，就是一个电阻由小变大的一个过程。这个明白吗？这句话的意思啊。这个明白是吧？好，现在老师把这个电变成交流电，让它上正下负，下正上负，不停的变化。哦，那这个电容呢，就不停的就会出现什么现象呢？就咱们这个电位器啊。啊，就会出现这个电位器不停的由最大变最小，最大最小，最大最小，最大最小，是不是？它会不停的这么变化，是不是？就是电容的内阻会突然变成最小，然后逐渐变大，嗯，然后又突然变到最小，又逐渐变大，一个过程。这个电容啊，会不停的冲啊放啊，冲啊放啊。那这个时候呢，你想想，我这个电位器啊，在这来回滑动的时候，如果手速足够快，就速度当快快快快到一定程度，
就是我到这刚要往回滑，你急性翻转了，我还是不是还得回来，对不对？就是说你上正下负，你这个电流一出发，咱们讲过啊，上正下负的时候电流从这出发，给这个电容刚一充电，刚充电的瞬间电容是不是它要导线，刚充电瞬间电容不是一条导线吗？这电流刚一过来，马上急性就翻转变成下正上负，这时候电流又开始从下往上走，又开始从这块走，又开始往这个方向走，这电容是不是还是叫导线？电容还是导线，它根本就没有变成电阻，根本没有变成电阻的机会，是不是？只要你速度够快，快到一定程度，这个电路，这个电容啊，就根本就没有变成这个电阻的机会，又一直都是导线。电容不就是说刚开始是一条完整的导线吗？因为你电位器放这端不就是完整的一条导线吗？就是一条线，对不对？老师说的这块现在这种状态就是一条导线，这个对吧？随后在充电的过程中组织开始变化，是不是？它的内阻开始变，但是呢你现在没等它内阻变小呢，你又给它变成一条导线了，没给它变早呢，又变成一条导线了。那么这个时候，这个时候就说了，电容呢通高频阻低频，这句话明白吗？电容通高频阻低频，这句话还是不怎么明白啊，还是不怎么明白。好，我跟你讲，来吧。就看这个灯泡，我这个手啊拿着正负极，看老师是不是手里拿着正负极，我这么来回的这么换，看着没，我这手这么来回换是交流不？看着啊，我正负一接，小灯一亮，我翻转，我正负一接，小灯一亮，我翻转，再正负一接，小灯又一亮，再翻转。首先我问我这是不是交流啊？这句话我现在问你，我现在给这个灯通电是不是交流？谁敢说不是交流？你跟我说啊，是交流吧？交流，这是完，我这手是不是低频？我这个手频率是不是低频？有一同学说老师不通交流吗？是通交流，通了，通完完事呢，半天我才换，那这肯定是交流电，到谁那都是交流电，但是我现在属于低频交流电。对于低频交流电来说，我这个交流的电流过去了吗？是过去，完事就不过了，不走了。是不是对它产生阻力了？对低频是不是产生阻力了？虽然是交流，但是对低频电容也是产生阻力的，是不是？然后什么叫通高频呢？什么叫通高？对高频是一个这个小阻力，我手快呀，我迅速的来回就那么快，因为电容你看啊，电容毕竟它一通电灯它是一晃，看着啊，我毕竟接上它是一晃。是不是它一亮它是有时间的，灭就一亮到灭是需要时间的，对不对？那它在最亮的时候没等它灭呢，我就把电源极性给它翻过来，它是不是永远都亮？对不对？只要我手的速度够快，这个灯会永远都亮下来，是不是？所以说这个时候啊，通过这件事儿，
就告诉你了，电容通高频交流电，阻低频交流电，明白了吗？是怎么才能那么快呀？如果手的话呢，那得那个得那个叫啊，得像吴老二似的，是吧？哎，手颤抖，那时候速度能快点啊。有的人问多少赫兹是高频啊？那你问多少赫兹是高频的话，那其实我就在问你，你告诉我多少钱算富翁，多少钱算有钱？你先告诉我啊，多少算高频的话，那我就问你多少算有钱啊？那你要是跟我目前的手速比，只要得这个只要手嘚瑟的，那肯定比我手快，对不对？那就对，相对于我来说就属于高频了，是吧？得癫痫的肯定手比我要快，是吧？所以说你问什么叫算高频，你得咋算呢？就像你问什么样算跑得快，那你说跟谁比呗，是不是？哎，通高频阻低频啊，注意了。然后呢，在这里呢，在直流电路中啊，在直流电路中呢，电压与电流的关系呢是符合欧姆定律的，即 I 等于 U 比上 R， 就电流等于电压除电阻。交流电阻电路中啊，我们会发现电阻与电压、电流的关系同样符合欧姆定律啊。哎，啥意思呢？这句话的意思啊是这样，这就引出了明天咱们要讲的啊，说要咱们现在交流电送入电阻，那么这个电压与电流的变化，电压升高呢，电流就升高；电压降低呢，电流就降低啊。如果那电压急性反转，电流的急性就反转，就是现在你看到的这个，就是电阻如果通入交流电，它是符合欧姆定律的，这个明白吗？嗯，就是这个电阻如果通入交流电，不明白？哎呀！什么叫符合欧姆定律？就是说你通电上正下负，你电压逐渐升高，对不对？你这里电压逐渐升高，电路中的电流呢就会逐渐的加大，是不是？然后呢，你这个电路中电压逐渐降低，降到零伏，你这个电流呢就会逐渐降到零伏，零安，这是不是欧姆定律？然后呢，这条线是零伏线啊，这条线是零伏线，哎，这不是比零伏高吗？你现在急性调过来，变成下正上负，这个电流不得往下跑吗？这电压不得逐渐升高吗？对不对？那就是这现在这幅图，这电压逐渐升高，那我这个电路中的电流呢就得逐渐加大，然后的话呢，这个反向的电压呢逐渐降低，然后呢电流呢也是逐渐降低的，看懂没？就是你急性来回翻转的这个电送入电阻，它这里面的电压跟电流的关系是符合欧姆定律的。
电压越高电流越大，电压越低电流越小。这是电阻啊，这是谈到电阻这块。什么叫容抗？与电阻器不同啊，欧姆定律不适用于交流的电容电路啊。根据前面内容知道，电容两端电压不能突变，电容总是要利用电流充电或放电来试图维持两端电压不变。所以电容器虽然说是通交流，但是电容器对穿过的交流电会产生一定的阻力，这个阻力被称为容抗。容抗用 X 就是 XC 这个来表示啊，单位是欧姆啊。单位是欧姆，这个容抗的意思是啥呢？这个说的比较复杂啊，说的就比较复杂。说的比较复杂。说电容越大允许流过的频率越高吧。这个的话呢，这个这么复杂的事儿明天说啊。然后这个呢是容抗的计算公式，这都是明天要讲的啊。同学们可以提前预习一下了啊。容抗的计算公式，咱同学不是一直要计算吗，对吧？容抗等于二派，就是说二派频率电容的倒数啊，就用一除以二派频率电容倒数啊，这就是它的容抗的计算公式，咱们教材里都有，你们可以提前预习啊，知道吗？然后的话呢，这是算法，是这个电阻，就是这个电容通过这个交流电，通过这个频率的交流电，它的电阻是多大啊？啊，是这个意思啊，是这样啊。你们去看看，咱们教材里面有容抗的定义，容抗怎么回事？但是呢，简单的说，就是啥意思呢？这个里边说的复杂了啊，这里面说复杂了。实际上，这幅图讲的就是这些话讲的就是啥，就是这个灯泡，然后呢通过一个电容，这样，然后呢你通入交流电，上正下负和下正上负，你通入不同的交流电啊，它的关系是这样的，我都给你们讲过了啊，只是这一次再深入点讲。这个是频率啊，这是频率，就是 F 是频率嘛啊，频率实际也是时间轴 T 啊，频率越往这面频率越高啊。那这个电路中的电流是啥呢？这个是电流，这电路中的电流是怎么走的啊？电路中电流怎么走？频率很低的时候，这个电流是很小的啊，电流是很小的。随着频率的升高呢，这个电流逐渐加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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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然后呢，这个电容的电阻呢，容抗就是 XC， 就是容抗啊。什么叫容抗？你频率低的时候，这个电容产生很大的阻力吧，对不对？频率低的时候，电容的阻力大不大？大吧，所以说这是容抗。容抗的时候呢，在频率低的时候，容抗特别大，因为容抗大，所以说电流小啊。你把容抗想象成电阻，在频率低的时候，它是个电阻，很大的电阻啊。在低频的时候，它很大的电阻。随后随着频率升高，容抗逐渐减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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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这个电流呢就会逐渐加大，逐渐加大，逐渐加大。
容抗在最小的时候电流就是最大，讲了这么年讲的就这么个事儿啊。原来我只给你画电流这个曲线了，没给你画容抗这个曲线啊。这个是曲线，电容的容抗啊，就是电容的内阻会逐渐的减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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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最后的灯啊越来越亮越来越亮越来越亮，随着频率的升高，高到一定程度这个灯就一直亮了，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了就好啊。好，明天呢老师会深入的教大家讲容抗，教大家计算容抗，那如何计算，提前呢预习一下书上的内容啊，说打到多少频率灯就不再亮了，那这就看你的容抗了，那容抗计算了，大概是这么个意思啊。举例啊，在这里举例了啊，咱们看这里面公式举例了啊，看着，在50赫兹的时候，100微法的电容啊，100微法电容，50赫兹的阻值呢是 31.831 欧姆，但是呢，这个100微法电容呢，在10000赫兹的时候，它的阻值是 0.16 欧姆，它一算，就按这个公式一算，就能算出它的阻值来，就这个电容它的阻值。这不是10000赫是 0.16 欧姆，这不就等于一条导线了吗？ 0.1 欧姆那不就导线吗？但是在50赫兹的时候它是31欧姆啊，电容是有电阻的。好了啊，就现在这个公式就给你解释了刚开始那个图啊，也是那个图啊。感觉计算很难呢，你可以不算啊。如果其实我这个课啊提前就算给你预习了啊，如果有能力的你一看公式以后就会算了啊。如果你要是没有公式的，你说我不会算的，你就看这个图，反正就是交流电频率越高，这个电阻呢就越小啊，阻力就越小啊，这个电路中电流就越大，你看啊。那你看就如果要是说你不想计算，你就把这个图看懂，你就算学会了啊。你不想计算的话就把这图看懂，你就算学会了啊。说电阻变电容是咋回事？你慢慢来呀啊。对，如果你要是不想学设计，那你就不用算啊，那玩意儿一个数学公式，那你算啥呀，对不对？你要算的很简单呢，2派是多少？ 3.14， 2乘以 3.14 乘以50再乘以100的负6次方啊，就完事了呗。然后一除以，就这一个公式，这玩意有难吗？就2乘以 3.14 乘以50乘以 0.0001 啊，就完事了呗。这就是算法啊。电容只在交流电有容抗吗？对呀、啊，电容在交流电里有容抗啊，在直流电里交电阻，直接就隔断了啊。好了。